注意看，眼前这位勤劳与智慧并存的农村大叔，凭借一根普通的烧火棍，制作出一件精美绝伦的手工艺品，让人们惊叹不已。大叔是个地地道道的农民，平时喜欢利用业余时间制作一些手工艺品。今天他要把这几根柴火棍制作成一件精美的手工艺品，他琢磨着如何将它变成一件艺术品。经过几天几夜的精心打磨和雕刻，一件栩栩如生的木作工艺品终于在他手中诞生了。线条流畅，形态逼真，整个作品充满了生机和活力，让人不禁为之赞叹。大叔的这件手工艺品很快在村里传开，引来了众多村民的围观和赞誉。最终，这件工艺品以2000元的价格被村长收入囊中。这件作品不仅仅是一件艺术品，更是他对于生活的热爱和追求的象征。他希望更多的人能够从他的作品中感受到这种精神，也希望有更多的人能够像他一样，用自己的双手和智慧创造出更多的美好。如今，大叔已经成为当地的民间艺术家，他的作品不仅在村子里受到欢迎，还被邀请到各种艺术展览中展出。他也成为了许多人心中的榜样，激励着他们用自己的双手去创造美好。接下来，手工社就将制作过程分享给大家，整个制作过程非常精彩，并且非常解压，相信看到最后一定让你惊叹不已，明白为什么说高手在民间。喜欢手工制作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。视频看到这里，整个制作过程已经接近尾声。这件由大叔纯手工制作的茶餐桌也基本完成了。手艺人每天起早贪黑努力搞创作并不容易，相信您能看到这里是不会对这样的手艺人吝啬一个免费的小红心，支持一下这样的手艺人。您的支持是我们持续创作的动力，万分感谢。
那么问题来了，如果让您给这件作品打分，满分100分，你会打多少分？欢迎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。喜欢的朋友转发加收藏，每天分享更多创意制作。谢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记得点赞加关注，下次来了不迷路。